咋的了？你也愁的呀？啥都没说。你刚才说啥？你咋的了？我心情不好。心情不好呀？怎么了？你咋的了？我不知道我的感受。你们都不听我说话。我听你说了，你说吧。不想说了。你说吧。不想说了。像我这样迷茫的人，像我这样寻找的人，